我想你，我们只是一只来自很远。我想，我们只是一只来自很远，由商贩和工人组成的地方粤语乐队。我们只有在排练时向中国传达我最深长的爱慕和最刻意的笑。在昨天的青春英雄们射穿了那张老迈的民主牛皮后，我们的歌曲，我们的伤感歌曲也终于得以混入。在不安门已经晚安了第十五个夏天之后，我们的伤感歌曲也终于得以混入。让伫立在垃圾堆旁的老师傅顺利的通过柔滑的镜头被好心的人儿全体默哀着，让希望中的小学校和咽气后的民工飞翔在诗意并爱意的目光里。硕大的公仆阴影背后，波德先生说，那是一张可以让王冠落地的煤窑少年肮脏的脸。所以请原谅吧，可爱的小伙子，这次妈妈肯定不能和你一起飞了，这次妈妈肯定不能和你一起飞了。这个老女人已经不会再和你一起热泪盈眶，已经，这个老女人已经不会再和你一起热泪盈眶。